雪了。这雪下的还挺大的，这会儿。看看，现在多大了？密密麻麻的。今天下雪了，这会儿雪还挺大的。天气还是不太冷，下到地面都成水了。我到邮局来发封信。啊，看雪大不大？我刚从邮局出来，好大的雪，大片大片的雪花，好美啊！大片的雪花，可惜温度太高了。等到下午持续的下一下，看一看，估计现在应该是积不住雪了。从早上下到现在，现在已经1点多了，快2点了。哇，我的手要冻透了，回家回家。我没有打伞，淋了一身的雪。现在房顶已经积雪了，太美了，雪还挺大的。现在已经是5点多了，雪越来越大了，太棒了！哇，风好大！哇，地上已经有雪了，太美了。太棒了，冬天该有的样子。哇，雪好大好大，现在还可以骑自行车，明天如果结了冰的话可能就骑不了了。我到便利店买点东西，天气好的时候，这花还开得灿烂。等公交车的人。
好长的队，每次下雪都这么多人。这个地方是吸烟区，今天下雪人都不太多。看一下，这些树是樱花树，樱花开的时候特别漂亮。下面是电车站。雪中的车站，站台上的人们，我也超级爱看电车。看一下雪中的电车，回去了。现在是下班高峰，一般下雪天大家回家都比较早，都不会在外面逗留太长时间。看看我的伞，特别冷，有人开始铲雪了。这应该是这个公寓的管理员。下雪莫过于孩子最开心了，刚才路上全是妈妈爸爸带着小朋友出来了，现在我们已经有了明天的，手机收到了大雪警报了，已经是白茫茫的世界了。